大家好，上节课我们从互联网常见的商业模式入手，带着大家一起分析和研究了一下互联网常见产品的商业模式。上节课主要是在跟大家介绍，引入大家这个商业模式的概念。这节课将会给大家带来商业模式画布这样的一个方法和工具，让大家能够更好的去利用商业模式去从事产品方面的工作。为什么我们要在商业模式上花这么长的时间啊，这么多节课去研究去学习呢？因为做互联网产品的产品经理，商业模式是非常基础非常重要的一项工作。通过对商业模式的梳理和学习以及实践我们可以去更好的扩展我们的产品的方方面面，去深入的去理解去洞察我们的产品的细节点，同时能够协调和综合各方的资源，去综合的形成我们的产品的形态为我们的产品未来的发展打好良好的基础。好，今天我们就开始来做这个技能方面的实践方面的一个学习。好，我们今天将给大家介绍的是商业模式画布这个概念我们首先来再看一下商业模式画布。画布是什么概念呢？画布其实就是一套模板是用来描述商业模式，同时能够可视化商业模式，未来我们可以有更多的团队的成员一起去评估商业模式，以及未来我们可以去优化改进以及改变我们商业模式的一种语言一种模板。商业模式我们再来强调一下商业模式是什么。商业模式就是我们的企业通过我们的产品创造出价值，并且能够把这些价值传递出去，同时企业或者公司传递出去的价值，获取到价值反馈获取到价值的收益的这个整个过程的一个方式方法，这个就是我们的商业模式画布今天给大家介绍的这个商业模式画布共包括九个大的块，九个大的这个分块分别是用户细分、价值主张、渠道通道、客户关系、收入来源、核心资源、关键业务、还有重要合作以及成本结构这九个区块这九个区块我们先去讲解一下这个具体的概念，后面我们会有一个具体的模板形式，就是我们说的这个画布的形式，让大家更好的理解。同时后面的课程我们还会去具体的分析一下我们几个熟悉的互联网产品它的这个商业模式是什么样的，通过我们这个画布的形式能够很直观的可视化的这种形式去了解到未来我们也需要每一个学习的这个同学也用我们这套画布去研究或者是具体的去实践一下我们这个商业模式应该是怎么样通过这种模板画布的形式去实现的首先我们来看这个用户细分。做商业模式的话，用户细分是非常重要的用户细分是指什么呢就是描述一个企业它想要接触或者是服务不同的目标用户群以及组织结构这个目标用户群我们前面也讲过这个概念我们做的这个互联网产品也好，或者其他的传统领域的一些产品也好，它都是有靶子的，有一个目标群体所在或者是面向一些组织机构的可能是一个集体形式的存在不是 2C 的，它可能是 2B 的那就是面向企业的这样的一个组织结构。但是不管是什么样的层级不管是什么样的群体，我们其实都要去做这个用户细分的。这个我们在前面的课程也反复提到了。为什么呢？一方面是因为我们的这个互联网产品始终强调是以用户为中心的以用户为中心的基于这个用户细分，其实我们需要去考虑两个问题就是我们需要做的这个产品，做的这个互联网产品，我们需要去为谁创造价值创造价值。价值这个概念大家也应该不陌生我们之前的课程反复在说，我们做一款产品是有所指的我们需要通过这个产品服务于我们的用户同时从用户
身上我们可能会去啊获取一些收益，这个是产品最重要的一个目标点啊。还有一个需要去重点考虑的就是谁是我们最重要的客户用户或者客户谁啊，那就需要去在广泛的这个用户群体中去抽取一小部分这个用户或者是客户，那是我们的目标啊，这个就是指我们的用户细分。这个也会有很多的方法和方式啊，去提供给我们的产品经理去更好的去细分，去分解出我们这个用户目标啊，目标用户他是谁，目标的用户群体是什么样的啊，这些具体的方式和方法我们在后面的课程会去跟大家讲解啊。第一个概念用户细分，然后第二个价值主张。价值主张是指什么，就是我们做的这个互联网产品它要为特定的用户或者是客户能够创造价值啊，价值主张就是用来描绘这些创造价值的产品或者服务的啊，就是我做的这个产品我能够向我们的用户或者客户传递什么样的价值啊，就是满足用户什么样的需要，我们能帮助他解决哪些问题，解决哪些难题，这个也是需要我们去考虑的。第三个就是我们满足了哪些客户的需求啊，这是作为产品经理每天都会去想的问题啊，就是我们做的这个产品增一点功能能满足哪些用户需求，满足用户的什么需求，减一点它又会给用户带来什么样的便利啊，它能够解决用户的哪些难题啊，这都是始终去萦绕在产品经理脑海中的一些问题啊。还有一块需要不断去考虑的啊，就是我们正在提供给客户细分群体哪些系列的产品和服务啊，我们正在提供的是什么啊，这中间会有一个差，就是用户群体它本身会有一个预期，我们现在提供给它的是我们实际存在的东西，那这个之间的差异啊，差别就是我们可能未来可以在我们产品上去增或者是减的一些功能点啊，这是第二个价值主张部分啊。第三个渠道通道，渠道通道这个是指什么呢，是指我们的公司或者企业如何沟通接触客户细分，就是我们的用户细分这个群体，同时传递我们刚才说的价值主张的这个方式方法，我们用什么样的方式可以接触到我们的用户细分的这个群体或者客户细分的这个群体，我们如何接触到它啊？我们的渠道如何整合的？举个很简单的例子，不知道大家如果是坐地铁啊，经常可能早上出地铁站的时候会收到手里拿到一堆的传单啊，就是宣传页啊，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可以说它是一种沟通渠道通道啊，就是尤其是随着互联网产品，比如说订外卖的啊，订外卖的那个传单是非常多的啊，经常会收到，他就是通过这样的渠道来接触我们的啊，因为我们可能就是这部分发传单的背后的企业或者公司的这个用户细分的这部分群体啊，目标用户啊。作为产品经理其实这块也是很重要的，就是我们的产品如何能够接触到我们的目标用户，我们需要去考虑到这些啊。还有我们需要去衡量我们的这个效果啊，衡量我们的这个渠道的效果，那就是哪些渠道最有效，哪些渠道的成本收益最好，收益成本啊，成本收益这个就和我们前面说到的那个概念 ROI 啊，就是投入产出比是很有关系的，因为我们可能会找一些人去帮我们去发我们刚才说的那个宣传册啊，宣传页，那这些都是人力成本，包括我们的印刷费用，这些都是成本。那收益呢，收益就是指有多少人通过我们这样的渠道来到我们这个产品上啊，同时能够下单，有转化，有收益，这个就是成本收益最好啊，这需要去考虑的。还有第四个，如何把我们的渠道与客户的例行程序进行结合啊，进行整合，这个也是我们需要去考虑的，就是让我们的这个渠道能够在用户或者是客户的正常的日常的行为中产生效果，这个也是我们去考虑的。其实这个渠道通道和我们后面去讲我们产品经理需要做的很重要的一部分工作，就是运营工作，很相关，非常相关啊，因为尤其是
一款新的产品或者是一款成熟的产品，我们需要持续不断的让这个产品发展成型啊，吸纳更多的用户进来来使用，并且能够留存住啊，这些都是和运营工作非常相关的。那通过什么样的手段，用什么样的渠道，能够和用户建立起这样的持续的关系啊，这些都是我们后面运营那部分工作会去讲解的，有具体的工作的这个方法方式啊，这是第三个渠道和通道。